很快啊，我前天刚说武汉 Star 对广州 TGG 10拿9稳，就目前看来，eStar 对上 TGG 几乎是10拿9稳。TGG 的兄弟们就给我上了一课。让我们恭喜广州 TGG 3-2战胜武汉 eStar Pro。我这脸是啪啪的响，但有一说一，这种出乎意料的比赛才是最好看的。而昨晚的关键先生则是觉醒了的少爷，尤其这自信的干将，准度极高，又咬到了4箭跟上。飙闪，武汉 eStar Pro 就只有轻柔能够扫一下。哎，这一波咬到了，子阳倒了，再来2箭，又收了坦然，在旁边打伤害，点了2下轻柔。这波花海把刀挂好，直接被秒了，九尾天下无双。我的天哪！梅开2度，甚至被裁判检测。裁判说暂停，我检查一下九尾，检查一下九尾，你这个手机拿过来，让我看看开没开。九尾真的是状态型选手，希望他可以保持这个势头，继续和 TGG 为我们带来更多精彩的比赛。直接大招冲过去，继续晋升。鲨鱼栖息深海，猎人隐匿黑暗。1号就没了，下路这波打起来了。小胖再来一个一技能2段回头，还要继续打，继续挂，还得挂他，还得挂，继续挂，小旋风转起来了，有机会收掉百兽，再来一个技能，小胖3连决胜，被包了。对，周瑜再要一个4连超凡。我说句实在话 ，AG 和狼队的比赛真的是打得烂中烂。今天仔细复盘了一遍，发现真的是问题不断。首先 BP 我就不废话解析了，第一盘5-5开，第二盘被小 counter， 第三盘也是5-5开。在第一局中 ，AG 前期优先级最高的2件事：一，保证伊诺公孙离前期打出优势，可以是压线推塔，可以是压线拿楼；二，保证露娜前期的发育不受影响，尤其是对于蓝区的保护。很显然 ，AG 2点都没有做到。首先，狼队选择换线，避免了前期公孙离打元芳，以及未央露娜刷完第一遍野区伺机抓下的想法。但是1级艾斯上线就被打残，只能回城。复活后选择帮打野刷野猪，没有帮助来清线的伊诺继续看河道视野，于是才有了这非常不应该出现的一血。其次就是露娜第2个蓝 buff 刷新的节点上 ，AG 完全没有帮助薇娅守蓝，这种断送前期节奏的局，阵容前期的优势就完全没有了，后续又是掉点。不探视野，再蹲一波，直接捏住了东皇，要手湿了，反手咬住了 fly 的位置，脱节不管后排，找一波机会闪现，但是张良也闪现，项羽闪现跟上了，东皇的咬，正面张良直接捏，但自己有点扛不住这个伤害了，干将回身再2箭，再扎死了东皇，公孙离倒了呀，导致第一盘失利。而在第2局关键团战，为什么会有伊诺2技能冲脸想要杀人？咱们目光打开，根本原因还是 AG 打得很急，对视野的掌控能力比较差。第3盘我是真的会无语，中路1级是辅助薅头发吗？艾斯死了之后，导致 AG 阿孤朵的野区属于是没人能管，还好未央灵性抓住机会反红止损。随后就是我作为射手玩家看了都会血压上升的画面，西施加不加小明都不可能清线比沈梦溪快，那为什么不选择直接去签狄仁杰保证安稳发育呢？接下来就是队伍持续掉点，12分多就被一波带走。好不容易过关斩将进入 S 组的 AG， 能否继续留在 S 组，还得看他们接下来卡位赛的表现了。